好，我是 Yukey。我今天呢特地请来了我的好朋友 Mars 廖先生。大家好。这位廖先生呢，他是 Daytona Beach 第一位华人的飞行教官，同时呢，他自己也有自己的私人的飞行学校 TFA。那如果大家想要来美国这边学习怎么样开飞机啊，或者来旅游啊，或者想在空中转一圈的话，都可以找我们的 Mars 廖先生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让 Mars 带我们到天空上一起飞吧。好 ，Ready to go？ Okay, let's go. Let's go. Yukey 姐姐在佛州。好，从这踩在这上面。好，对，好的。然后你进入到左边。左边。对，好的。好了，起飞了是吧？ Pop up some bass. Let's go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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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Pop up some bass. Let's go.